你还在手动注册 TikTok 账号，效率低，容易被封，多号还管理混了。TikTok 买家通来了，一款专为 TikTok 账号打造的全自动运营工具，支持批量注册、智能养号、账号群控，每个账号独立环境、独立 IP， 防关联更安全。账号注册完还能干嘛？当然是批量引流，一键操作，支持批量关注、评论、点赞，定时发视频，目标人群，打造流量矩阵，不漏一个潜在用户。无需技术，全图形化界面，新手也能轻松掌握。从账号注册到精准引流，TikTok 买家通帮你全自动完成，是你玩转 TikTok 的秘密武器。马上开启你的 TikTok 流量计划，让内容触达全球。